译者王荣祥高雄报道，《新勇歌物语》66集今晚上架。透过前总统阿扁试穿扁立衫照片，间接宣传5月4日凯达格兰基金会感恩募款参会，同时透露阿扁当晚可能穿着这件参会限量正品现身。《新勇歌物语》中，勇弟先问：“你看到没？阿扁穿新衣，新款式还蛮好看的，哪里买得到呢？”勇哥则回答：“这是限量，非卖赠品，只送给赞助5月4日凯达格兰基金会感恩募款参会的好友们，不管是认购参券或金额不拘赞助款项，都会拿到扁立衫的赠品。”勇弟好奇追问设计者的文创意涵，勇哥说明这面 logo 结合扁字与力量的符号，象征扁力向上提升，崇尚自由民主的台湾，就如同白鸽飞上青天，走自己的台湾国家路。勇弟再问，那背面又是出于怎样的构思呢？勇哥指出，背面运用 ABN 元素，微笑阿扁签名，盼望并看过台湾，向全世界大声说出台湾中国一边一国的心愿。勇弟建议阿扁5月4日就穿这件衣服来参加感恩募款参会，勇哥直呼 good idea， 认为阿扁穿，与会的阿扁们也一起穿上如何？